嗨，我是小桃。凌晨4:58，然后我刚刚买到了从阿里山往柱山的观日列车，现在我们就要去搭车了。来一杯巧克力，好冷啊！今天只有10度。線に沿って1列に並んでお待ちください。各位旅客您好，我们现在开始验票，请您将车票准备好，以便工作人员查验。今天实在是好冷哦，但是却浇不灭大家想看日出的热血呢。今天要搭乘柱山线的观日列车，来和你们分享要怎么购买这个车票吧。观日列车每天的发车时间都不一样，要在你乘车的前一天下午4点半呢，与林铁网订系统、阿里山车站、游乐园区大门口及旅客服务中心公告。我今天是在现场买票，而这个售票呢是在发车前30分钟会开始卖。那发车时间会依照日出时间调整，所以一定要记得前一天要先看一下公告哦。各位就可以按压车厢车门的按钮，它的把手旁边有一个按钮，用力压往前推开车门就可以上车。然后手动门，如果按着这个车门，它不会自己打开。麻烦拍照旅客你的相机、手机不要超过月台边的红线，请在列车的方向上。好笑哦，我没有超过。我有听到。今天第一班的观日列车是5点20发车，现在我们就前往柱山车站喽。现在是5:49，抵达了柱山站。刚下这个柱山车站，我要走去小丽园，好冷哦，那么冷。希望等一下可以看到日出，旁边就是柱山车站。好冷。小丽园山观景台海拔约2488公尺，为纪念1904年首度踏勘的日籍技师小笠原富次郎而命名。观景台于2005年11月新建完成。由于四周无遮蔽物，具有无敌的视野，适合观赏日出、夕阳、彩霞和星辰，还能远眺玉山群峰、中央山脉、塔山、对高岳、柱山、嘉南平原、陈有兰溪等雄伟地景。可惜今天天气不佳，只能看到大片白墙，只能期待下次再来喽。已经是6点半了，然后在小丽园观景台呢没有看到日出，那我们呢就来家走走其中一条的柱山观日步道。那它是从小丽园平台这边开始的，那我们就从这边去接柱山步道吧。今天呢大概只有1到3度吧，
然后有点可惜，就是都是白墙，没有看到日出。不过也没关系，我觉得也是一个特别的体验。也不是说日出每次来都可以看到的。那我们就继续前进吧。柱山支线是阿里山森林铁路中唯一一条由国人自行设计辟建的观日出铁路。接下来一点热食暖暖身吧。老板，你早上在这边卖早餐，下午还要去卖火，中午哦10点就要过去起床，这样一天要睡很少吧？还好啦。哦，还有用来配哦。那你怎么上来？骑摩托车啊，超冷的。这几天我住在10多的民宿区，因为住在民宿附近有间火锅店，没想到这里的老板娘白天还来柱山车站卖早餐，实在太拼了吧！不过老板娘的东西都很好吃哦。谢谢老板，拜拜。没想到在这么寒冷的天气，老板还给我一杯姜母茶，实在太暖了吧！就这样子顺着这个柏油路走，等下应该会有一个岔路，然后往早平车站。这里有樱花叶，昨天在10桌的爱知道，那个樱花都已经长绿叶了，还可以看到。现在看到这个铁路平交道，然后我们要继续往前走，继续走马路。然后这边是往最高的车站。Hello。然后我们继续往这个柏油路前进。继续走。看到指标指示往早平车站，我们就顺着指标进入步道。这一条呢，也是柱山观日步道。走进去啊，感觉好像进入了仙境一样，实在太美了呢。哇，好美啊！接下来呢，我们就顺着 GPS 的路线进入到这个步道，往早平车站。听到火车的声音了吗？好漂亮哦！我好喜欢这边哦，超美的耶！云雾森林。大树根，老树头。
今天的祝山观日步道被我包场了，下面就是早平车站了，剩下200公尺。没有了，这里有海域耶。阿里山海域，这里还有更多哦。一夜兰故事馆，上面都是海域。这里也有海域迎接你。今天是礼拜3，所以呢，那个小火车的区间车是有灌木的。好，我们走完了，寿山观日步道。你要看火车吗？刚刚好有火车来迎接我哎！的入口，我们完成了。那我们刚从小丽人啊这样顺着走下来，我觉得如果你来家走走啊，要走这一条的话，我个人建议呢，你可以就是搭观日小火车上去，然后你就走到小丽人去看日出。那看完之后呢，再从小丽人就是顺着步道下坡走下来，你就可以不会这么累。然后可以留一点体力啊，去看樱花，或者是去走其他的步道。那我等一下要去走鼎湖步道，那我们就先去看看有什么樱花，然后我们再去鼎湖步道吧。Go！这好漂亮！今天凌晨3点6起床了，本来期待可以见到日出，不过却没有见到，但也另外收获了一种迷雾的阿里山。或许这就是阿里山充满魅力的地方，每一次来都能见到不一样的意境。那我们就下一条步道见喽，拜拜。